沙茶羊肉的，有羊肉味，可是不是那种骚味，是羊肉的香味。羊肉羹很好吃耶，我平常不会主动去吃羊肉，可是如果他的羊肉羹开在我们家隔壁，我会愿意每天来吃。口令啊，还有那个羊肉，还有那个羊肉，然后。是不是？但它的羹汤是我喝过，现在算是适中的，不会太多。然后有大量的蔬菜，尤其是萝卜，它用那个萝卜去炖出那个汤头，非常的甜。最后那个羊肉，我跟你讲，一点都不骚，肉片好好吃又好入口。这个很优质羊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，耶、好开心哦！我们今天来到了沙鹿。很多传统市场真的都会卖炸鸡，对，一定有一家，一定有一家炸鸡，而且那个炸鸡就是大家从小吃到大的。它鸡腿来说，它已经比我手掌就是还要大了，就是这就是传统市场的那种鸡腿。对啊。它的皮不厚，蛮薄的，这段时间它也没有软掉。对，不会像一般那个皮有时候软掉，然后对软掉还是有油跑出来。对，没有哎，里面的肉呢，分量我觉得算多。还有鸡汁，你咬下去之后，那个汁会从肉缝中这样渗出来的。我觉得以传统市场来说，这个鸡腿蛮优秀的耶，而且 CP 值又高，这蛮好吃的耶。我现在已经快吃完了，这咸酥鸡跟别人也不太一样哦。我来吃看它的咸酥鸡，它的肉呢就不像刚刚鸡腿肉，因为鸡腿肉主要是汁多，然后比较 juicy， 肉又嫩，它没有。它的肉吃起来比较像是鸡胸肉，你如果是喜欢口感挂的，你可以点这个盐酥鸡。看起来粉厚，但是其实粉是薄的。它粉是薄的，它里面肉量很多，就是会一直咀嚼，让你想要一直咬一直咬。没错，就很适合看剧的时候吃。我真喜欢它，它的皮是好吃的，皮是薄的，很薄，它基本上就是裹一就抹就涂上一层而已，它不是裹一大层，一点点。里面的肉汁呢又很满很多，而且鸡腿是我最喜欢的部位。因为它肉就是嫩。我们从市场那边走过来，就在这里。我喜欢，因为单杨桃汁可能对我来说会比较甜一点点，就古早味杨桃汁。可是因为我刚刚加的冰块也多，我觉得冰块会把甜味稍微洗掉一点，对，稀释一点，然后再加上我有加酸，然后加酸之后呢，哎，那个杨桃的味道跟柠檬的味道是搭的，他们加的刚刚好，而且是生冰啊生冰，它酸比较少，甜比较多，但它甜是清甜型，不是重甜，而且它这个柠檬杨桃汁啊，一开始喝进去的时候，那个杨桃香味，我觉得是有的，然后喝到中间之后，那个柠檬的酸会比较明显，但不会让你吸口水的那种酸，它很好的跟那个杨桃的甜度酸度融合在一起，然后再吞下去的时候，杨桃的后味又会从喉头再冒出一点点。我们小时候是就是去那种漫画店还是茶店，都会有鸡丝面加蛋。对，就是那种冰城有没有？没想到这里竟然有专门卖鸡丝面的地方，我有点感动。而且我记得都是喷嚏，你看看这个都往哪看？对不起，打喷嚏。而且以前那种都是很油腻的，这个好清汤，哎，这个它鸡丝面没有煮过，它就直接把汤淋在上面。真的，它汤头好棒哦，它汤头就是那种加一些葱啊、红葱头在里面啊、芹菜，对，就很传统这种汤头配置，可是是很好喝、很顺口哎，然后咸咸的，我觉得味道比较重一点，虽然是清汤。它我就我喜欢肉跟那个捏起来的地方，咬感很好，咬劲很棒，这个赞，这真的很棒，而且好传统啊，他们就是在主家外面直接开，它甚至是没有店名的，对，这里没店名。我原本以为它的汤浓可能是清清的，像它汤头算够味哦，很浓对不对？它的胡椒味道蛮足的，然后那个红葱头的香气有就融在那个汤头里面。鸡丝面是炸过的嘛，对，所以它本身没有煮，然后你汤浇下去之后，那个鸡丝面那个味道就散在汤头里，所以它的汤整碗吃起来光喝汤是够味的。
觉得鸡丝面不要煮是正确的，因为它够细，你要是煮的话可能会太软，但是它是用热水给它浇，然后它浇散开之后，你整个面点那个感觉都还有，就是你一把吃进去的时候，那个鸡丝面你知道集结在一起咬断的感觉是非常的爽口，像小肉圆耶，这样看有点像是那个客家汤圆。这一碗汤里面大概有七颗麦芽，24，麦芽汤多少钱啊？老板，45，八颗，因为我吃掉一颗，刚偷吃掉一颗。40，它的汤喝起来就是比较单纯的汤，不像鸡丝面味道那么重。然后清汤带有一点点油脂，就是不浓，很像我们平常喝清菜汤、蛋花汤的那种汤头。老板，这里面除了鲜肉还有什么啊？油葱，这个旁边是一样嘛？可是馄饨的肉感，我觉得吃起来，比较重一点点。我觉得跟皮有关系，馄饨的皮是比较顺的，然后它这个呢，它外面的营养的皮呢，煮的是比较有黏细。然后有粘稠感，像我们吃麻吉的那种，很好吃哎。很特别，你馄饨跟鳗鱼的料是一样，但是吃起来口味不一样。我觉得很多鳗鱼算是一个比较少看到的。对，鳗鱼比较少，而且它这个鳗鱼皮就是很 Q， 有弹性，但是不粘牙。对。鼻血，它的羊肉是有厚度的羊肉片，哦，它是沙茶羊肉的，有羊肉味，可是不是那种骚味，是羊肉的香味。羊肉羹很好吃哎，我平常不会主动去吃羊肉，可是如果它的羊肉羹开在我们家隔壁，我会愿意每天来吃。他们说一定要加辣，就辣他们自己做的，它的辣蛮香的。那它的米血是软 Q 型的米血，厚可是不会干，也不会难咬。然后还有这个，我好喜欢，好喜欢鱿鱼，它鱿鱼跟的鱿鱼就这个鱿鱼。鱿鱼就是要这种厚度，你整个鱿鱼吃进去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爽度有多爽吗？然后鱿鱼的香味、鱿鱼的 Q 度都有在。Paulina， 还有那个羊肉，还有那个羊肉。然后是不是？它的羹汤是我喝过，竟然算是4种的，不会太多。然后有大量的蔬菜，尤其是萝卜，他用那个萝卜去炖出那个汤头，非常的甜。最后那个羊肉，我跟你讲，一点都不骚，肉片好好吃又好入口。它这个很优质羊肉。